说到手作效果器，除了电路设计以外，最要烦恼的零件是什么呢？精品效果器品牌 Beatronics FX 过去以精美的机壳涂装与特别的音色表现著称。2024年9月，他们推出一款价格$99的效果器，主打饱满富有动态的复古 Fuzz 音色，但机壳却使用真正的鲔鱼罐头制作，配备一颗音量控制与一颗彩钉开关，破音大小主要依赖吉他音量钮与弹奏力度控制。官方保证，鲔鱼罐头拥有足够的支撑性，让使用者不用担心踩坏的问题。想要 Beatronics FX 经典 Fuzz 效果，但预算有限的朋友，有批便宜的罐头不买吗？